兄弟们，早上6点半的胡志明25度，我们今天要开100公里去头顿。龙岛可以看看。啊 ，OK， 这个帅哥的老家，我们现在在河边，看到这边我们一会儿要上渡船了。首次骑摩托车上轮渡横跨西贡河哦，这让我想起了墨尔本到塔斯马尼亚德隆港之间的 Spring of Tasmania。上轮渡的左侧是摩托车，右侧是汽车，同行的3位美女。乜嘢㗎？哦，前面是西贡河啊。西贡河真是天然良港啊！看这边停的大型的货运轮船 Everworld Singapore。VinFast 的这个小车有点像缩小版的吉姆尼啊，前面可以坐2个人，后面还可以坐人啊。这个是回去的船，花费大概7分钟就到了对岸啊，8000越南盾。因为要开100公里，出发前我们稍微检查一下摩托车啊。尘土飞扬修高速啊！大家都在好奇为什么我没戴口罩啊？不得不说啊，越南厕所的环境还是蛮干净的啊。你推荐我吃一下Jam。越南服务区还是有些好吃的东西啊，像这个糖蛮不错的啊，它非常有嚼劲儿。然后这个班比尔是榴莲系列的越南月饼啊，将来想办法把这个卖到中国去啊，我觉得一定会很畅销。这个是我最喜欢之一。地图上显示我们现在已经开到胡志明和头顿的中间了啊。撞车了。Thank you, bro。还是要搞个口罩戴一下啊。越南小粉吉姆尼，兄弟们，警察！我们到头顿了。在越南骑摩托车的缺点就是这个骑路下来，抹布全黑啊。Ladies on the way。帝王洗头啊。Oh my god. Okay, nice to meet you, Lisa. Yeah. 又过来嗦粉，给大家看一下头顿的物价啊，1碗粉大概是3万5啊，比胡志明便宜个1半。嚣张。到度假村啦 ！VinFast 的这个小车里面的座位也是粉粉的。今天这个团就我一个中国人啊，咱来看看越南本地人喜欢来的海边度假村是什么样。OK， 海边的咖啡厅哦。哇，这个海浪有点汹涌啊，这有点像孙悟空蹦出来那个石头啊。我靠，这个是有点汹涌啊。这防晒措施。刚才喝咖啡的地方，现在才是住的地方，也是一个海边的别墅群，旁边还有个山可以拍一下。我们看这个男女们入住的这个 villa， 这个什么范儿啊？小花园、小路径。行啊，这个小环境还可以啊，桌子边方便聚会，还有个小露台。看看2楼的样子，还有3楼啊。小房间整的挺凉快，哎呦，镜子挺大的啊。这边怎么做饭？这藏了一个卧室，行啊，可以，透明玻璃啊，刺激。现在我们用手机转盘来选房间。一个就算中我们。看起来很公平啊。他很喜欢1楼这个房间啊。哦，凉快。好吧。还有小阳台。I'm so happy. This is the best room. All the people like one this. 这个阳台还贴心的准备了一个烧烤炉，哎，这边水什么的都有。这儿怎么还有个小房间？还有个专门洗衣服的地方。在我心中。啊。
你看，带了一车海鲜，老家就是头顿这边的，太多了太多了，什么蛋炒饭，Oh my god， 哎呀，所以这个车还能自己驾驶吗？How much is the house every night? 1 billion 500. No have the karaoke. If you like karaoke, you pay. 背后有个小山啊，不知道可不可以爬。前面就是大海哦。这怎么好像有一只搁浅的船啊？兄弟们，这儿有一只搁浅的大船啊！哎呦喂，这回去得好洗了。越南也有这种情况吗？压力很大。Đánh giá mình thôi mà người ta không hiểu có cái quá. 海边特殊的方法抓螃蟹，可以判断出它有没有螃蟹。都是这儿吗？ Ôi, ngon. Ok, Phúc ăn đi hả? Yeah. 妹妹刚才摔了一跤。Professional dancer。 150 tiền ha. 老hai ba yo hai uống sao? Hết 100%. Good. Không ạ? Là chị đu đít nè. Cái này nè. Look at my nail. Beautiful honey. 新鲜 barbecue 小火慢烤，太帅了，太帅了。给你。好 ，Thank you Thank you。丹丹的脸差不多大，很大很大，就在玩炸弹游戏，5个获得倒酒的权利。 Oh, come on. Lần rồi người ơi. Rồi. 带的食物太多了，吃不完了呀。唯一一首能引起中越团体共鸣的歌曲啊！谢谢啊！ Oh my god! Oh my god!